大小朋友聚精会神盯着台上的魔术师，看看他究竟又要耍什么花样。周末假日的午后，新竹市政府在长和公园举办亲子市集，不只有精彩的表演，还有很多市集可以体验，吸引很多爸爸妈妈抓紧时间带着小朋友一起到长和公园走走。所以今天借由在整修后的长和公园，那也已经变成我们这附近社区居民最爱来的地方，小朋友最喜欢玩耍的地方。所以旁边又是我们的非常历史悠久的长和宫，有妈祖婆婆的加持，有新竹市政府团队对公共建设的努力，希望市民在这边都能好好的工作，也找到工作最幸福的一个价值，更重要的是创造好生活，幸福的生活。副市长沈慧宏说，这场活动目的是要让劳工朋友在周末假日可以就近有个地方放松，而更重要的是希望告诉劳工朋友们，如果有求职就业的需求，包括新竹市劳工处、新竹市总工会都有许多资源可以帮劳工朋友求职就业或增加一技之长。我们现在新竹市总工会一年也有办了20几班在职劳工第二专长的训练。我们这个课程呢，也就是电视上各位常常看到的3年7万的费用，45岁以上都不用钱，45岁以下呢，只有付我们费用的20%而已，剩余的就是看电视上我们所看到的3年7万那个费用。所以我们3年7万是我们的权益，各位有看到记得来我们总工会上的这个课程呢，都可以享受得到。来到亲子市集走走逛逛，有卖红豆饼点心的，也有做手工艺品的摊位。现在想要求职创业，花点心思做些工艺品，其实也是不错的谋生方式。凯播新竹林彦斌采访报道。